在表妹的升学宴上吃一桌美食是怎样的体验？恭喜！他是上位菜是给我们每人上了一个这种金版提名，还挺有仪式感的。他都用这种金色的纸包起来的，它里面是这种一块的猪蹄，哇，还挺香的这个，哇，吃起来糯叽叽的。还带着一点嚼劲，蛮好吃的。上了一个他们家这个繁花似锦的点心，哇，真的好漂亮，外皮炸得很酥脆，球里面是有猫山王榴莲肉的，再来一颗。喜欢吃榴莲的可以尝尝。上桌了一个这个粉蒸子排，这就是他们家的非遗，一抿肉就脱骨了，香糯入味。然后就是这道表妹最喜欢的胡椒肉饼蒸汉收水鱼，这汤色看着老诱人了。它这个喝起来胡椒味很浓郁，哎，曲面都是这种短短的，非常大一块，这个曲面真的好 Q 弹，好好吃。凉菜里边的老香黄鹅肝和泰式三文鱼拼生蚝我还蛮喜欢的，一个是这种精致挂的，一个则是酸咸开胃类。很绵密，这里面是那种奶香的。这三文鱼的纹路还挺好看的，非常的肥美。主菜有2道，我下次有机会还会来点的脆皮烤鸭和台州豆面烧黑山羊。这面吸满了那个黑山羊的汤汁，好好吃。它烤鸭都是一个个帮你包好的，这样吃起来很方便哎。完全没有鸭腥味，皮韧肉嫩。他们家是可以根据你想要的主题来私人定制的。吃完饭后突然下起了雨，还挺有烟雨江南那味道呢。